家好，我是小坤。今天呢，我们来拯救一下欧布奥特曼吧。哇塞，刚刚呢，我来到村庄的时候，发现这个欧布奥特曼竟然被这个灭霸给打败了啊！你看，地上呢躺着三个欧布奥特曼，分别是暗耀形态、重光形态和这个原生形态啊。这个灭霸这么厉害吗？竟然连这么多欧布也能打败，对不对？不行，我得拿起这个武器把这个灭霸呀给消灭掉了啊，把这个奥特曼给救出来。现在这个灭霸也已经发现我了，看到没，他现在呢用枪在指着我。来，哎呦，这个灭霸还是厉害啊，拿起他的这个散弹枪把我给打死了，对不对？不过不要着急，我们现在带上这个狙击枪继续过去吧。他在这里，你看他想逃走，不能让这个灭霸给逃走了啊。不死他。来，现在呢我用这个加特林来吧，我看一下用这个加特林能不能把它给消灭掉啊。看来这个灭霸好久不见更厉害了啊，我对付他呢都有一点点困难了。打不死他。来，我们现在换一个这个武器来试一下了吧，换成这个加农炮啊，我的这个加农炮应该是可以把它给消灭掉的。你看我的加农炮把它给打死了，对不对？来，现在呢我们把这三个欧布奥特曼给救起来吧。好，今天呢就玩到这里，我是小坤，拜拜。